所有观众朋友做伙来关心天气。即马呢，受到这冷气团的影响，全台湾各地是安尼冷叽叽，合欢山甲玉山等等拢已经落雪啊。这气象署今仔日透早呢，嘛来针对全台湾6个县市来发布无到10度的低温特报。雪愈落愈大，民众行雨伞享受这个美丽情景。合欢山对透早开始落雪，就连吐雪机拢出动作业。早上6点39分到7点26分下冰雹加冰线，大小为0.1到0.2公分。若是合欢山，就连玉山是规片白茫茫。入冬以来上强冷气团到位，玉山观测站天光的时出现零下4.7度的低温，北地低温嘛差不多伫10度至11度尔尔。今天的一个本岛最低温的话，是出现在新北的石碇，是只有10.1度的一个温度，然后在桃园的杨梅也是只有10.3度。那另外可以看到，像是在整个台中以北，也都是有些出现，就是部分是11度左右的一个低温出现。台湾受到大陆冷气团影响，北部规日温度伫14度至15度左右，中南部伫18度至22度。气象署表示，拜六开始大陆冷气团减弱，温度会开始回升，中南部和东半部回温到28度，北部宜兰22度。只是后礼拜2，阁有一波东北季风来到台湾，北部宜兰会搁再变天。到了下礼拜2之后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，虽然说是有另外一波东北季风增强影响，是说像是在北部宜兰一个温度上来讲，是有稍微略微下降的一个趋势，但是在其他地方的话，则是没有受到太大的一个变化。气象署讲，未来1礼拜受到冷气团和东北季风影响，北部宜兰会连续落1礼拜的雨，尤其是宜兰地区要注意会有闪大雨的情形。气象署也提醒今年要伫咧北部、东半部跨年的民众，可能是湿湿落雨的天气形态。记者陈亚轩、王志光台北报道。